好，有一件重要的事情先跟我们听众朋友来做一个分享，大家有没有投资虚拟货币呢？其实坦白讲了，因为川普上任之后，那么很多人都会压住他看好是数位的货币的，所以虚拟货币最近是涨得很凶。那在这边呢，刑事警察局要特别提醒大家，就是有诈骗集团就看准了民众对于虚拟货币的也不了解或者是半了解，所以透过一些包装的手法让民众就掉入了这个诈骗的陷阱当中了。那诈骗集团会透过脸书啦、赖群组啦，或者是有一些交友的软体，那会假冒名人，又或者是用搭讪啊、交友的方式，甚至会用美女就美女来勾引你好，那就会引诱你来投资虚拟货币，然后呢，他就会叫你下载一个不明的 app。好，这个是特定的 app， 然后你要登录一个不明的网站，然后你要把资金先转进去，他可以说这是指定账户，他也告诉你这是交易所，但我告诉你是假的哈，所以你就好像觉得你是买一个虚拟货币的假象，然后之后他就告诉你你要付税金啊，你要付罚金啦，你才能够领出你的这个金钱，这些都是诈骗的话术，他不断掏空你的口袋，然后你口袋被挖空了，然后你又没有拿那个本金回来的时候，你才会知道你受骗了。所以在这边提醒大家，投资虚拟货币要选择正规的虚拟货币交易所。当然民众可以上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就金管会的网站查询啊，那碰到任何的状况先拨打165专线，慎防诈骗，这是刑事警察局提供给大家的。不过我坦白告诉大家啦，叫你投资虚拟化那货币你都不要去了，我讲真的，虚拟货币你怎么知道是真的还是假的，连有一些交易所都会出状况，各位你去看一下那个 Netflix 上面有多少的工程师啊，就是这个血泪告白啊，所以你去看一看，钱没那么好赚的一件事情。当然啊，现在金管会他有说他有一个网站是可以查询的，可是你去必须要告诉我什么是正规的，什么是正规的虚拟货币交易所，如果出事了你要负责嘛。就是有时候我真的觉得我们主管机关也管太多了，管太大了。好，最好就是你能够负责，我对啊，不能负责啦。我每次看到这个诈骗的心，我就告诉大家你真的要小心，因为你一旦骗钱之后你再也要不回来，你绝对不可能要回来的。所以我们要提醒再提醒啦，这种虚拟货币啊不是大家玩得起，你也可以说我老派。好，你也可以说云芬姐老派，这个有钱人都玩虚拟货币，我也赞成啊。有一次有人问我说，有钱人可不可以投资虚拟货币？我答案是可以啊。你钱都多到一个爆炸了，你有什么不能投资的？你亏损一点，对你来讲的话，哎呦，就像我们损失掉个这个50块、100块的，你也不会怎么样嘛。可是，一般人去投资之后，你就会伤筋动骨，会影响到你的退休生活，这太悲惨了。好，所以要跟大家来做一个提醒。那当然，刑事警察局啦、数位发展部啊，其实也都在提醒。我就告诉大家，这提醒的目的是因为一旦你出事了，我们的政府是无能为力的，好，所以提醒很重要。好，我们跟大家报告一下我们今天的节目啊。我们今天节目呢，在上半段有一些国内外重要的新闻跟大家来做一个分享。坦白讲，我真的很脆弱啊，我只要看到那个战争的新闻，我都没有办法那平复我的心情，你知道吗？就当一旦发生战争的时候，你会看到很多的孩子他睡在母亲的坟墓旁边，对，因为他说这里才是最安全的地方，好像是母亲的怀抱。所以我真的觉得只要一发生战事的时候，真的最可怜的就是这个家庭的一个失散，那么孩子没有了母亲，那整个生命就失去了一个依靠。所以到时候我们有一些国内外重要的新闻跟大家做一个分享。不过每次看到国内新闻都会觉得说重复的新闻很多，可是你看到国外的话，那战争的新闻其实是蛮多的啦，齁。那当然这一年我觉得川普上任以后其实整个波动会变大一点，所以我们要多关注一下齁这个国际新闻的变化。好，在我们下半段的节目当中呢，我们要跟大家聊聊日本。其实如果是以旅游来讲的话，哇，每一个人对于日本啊，哎呦，大城市、小城市、乡下都熟得不得了。可对日本的投资环境、日本的政治环境，坦白讲我们是不清楚的。我们今天花一个小时的时间好好的跟大家来聊一聊这个
个石破茂这个新任首相本来很短命，后来又再度的当上了这个首相。然后呢，我们来看看美国跟日本的关系，也看看你手上的日元要做怎么样的一个观察。我们在两点钟的时候有广播跟直播，大家一起来了解一下你所不知道的日本未来在新首相上任之后他跟美国的关系好不好，你怎么样看待日本的投资以及日本的政治跟经济的一个状况。好，今天的本日之最要跟大家分享的是 Tesla。 如果你之前有买到 Tesla， 你大家都笑开怀了，笑开怀了，它五个交易日涨了 40%， 涨了 40%， 我身边就有很多的年轻朋友买到 Tesla。 好，欢迎回来理财生活通，跟大家分享一些财经消费的新闻。刚有跟大家做一个分享，这个 Tesla 在11月5号美国大选投票日以来，已经在五个交易日当中已经涨了 39%， 所以它的行情看起来是锐不可当的。好，那当然有很多人就这个认为做 Tesla 的股东就会觉得说，哦，这个对于未来 Tesla 的一个电动车的一个制造会来带来极大极大的一个好处。因为这个 Elon Musk 本来就是支持川普的企业家，然后呢这个股价也跟着大涨了。不过说实在也倒不是因为说当然川普那是主要的一个原因啊，可是 Tesla 本来就是一个非典型的一个波动动能股啦，应该怎么讲，因为 Elon Musk 很爱乱说话，所以他一句话可能会让股价大涨，他也一句话会让股价大跌，所以他是比较那种情绪急剧转变的一个个股。所以如果过去你是用比较传统的一个这个比方说先看财报看基本面看筹码面来分析这档股票的话，我想其实是比较这个难以判断的。但如果说你觉得这个他的CEO Elon Musk 的说话能够煽动很多投资人的情绪，你是喜欢这种情绪急剧转变的人，那你去投资那大概最近一定是可以赚到钱的哈。因为最近的确是因为大选之后，那么他的股价大涨，那么市值也暴增了3000亿的美元。好，另外就是11月份了，竟然在海面上有四个台风，包括轻度台风天兔、银杏、桔梗、万宜啊。这11月份有四个台风共存，这个是过去历史上并没有的哈。那根据这个中央气象署的资料，说是1958年以来仅有记录的第一次哈，第一次。啊，今天这个风说实在我觉得有点怪啊，就真的有点像台风的样子。你虽然撑了雨伞，可是风比较大，雨其实不大哈，雨其实不大，但雨斜斜的，就很像那个台风的一个状况。那现在是天兔台风持续的往西移动当中，那礼拜四跟礼拜五会比较接近菲律宾吕宋岛的北部，所以它现在的路径变化其实还蛮大的哈，还蛮大的。它到底会不会到台湾的南部或者是到东部的海面？目前的资料看起来是分歧的。那到了明天后天比较容易看到它是不是有接近台湾，到时候天气的一个风雨状况呢也比较容易去做一个判断了哈。那说实在的，天兔台风是不是无论怎么走都会影响到台湾？其实就是如果它往西到南海的话，那当然它对于东半部会带来比较大的一个雨势，那这个影响的时间会是在礼拜五到礼拜六。可如果说从台湾附近走南海，好，南部的海面的话，那整个东半部跟南部那都要注意了哈，都要注意了。现在看起来各国的 AI 资料或者是模拟的资料都还蛮分歧的啦，毕竟之后秋天的一个台风哈，那它的这个强度如何，强度如何，其实可能要到今天晚一点或明天这个资讯图看起来才会比较明显一点。不过说实在的，我其实就跟费荣还是讲说，不会礼拜四礼拜五又来放个台风假吧，千万不可啊。节目都安排好了齁，所以有时候我们还蛮怕台风的齁，因为台风真的一放台风假之后，你想想看你的来宾要做怎么样的安排，节目要做怎么样的安排啊齁，这的确是蛮麻烦的一件事情了。好，这个 Netflix 大涨价了齁，大涨价，这涨幅惊人了。那有很多的网友说退退退啊，退退退。
不过说实在的，这个涨价已经成为我们日常生活中很重要的一环。如果你家你习惯吃的面店或卤肉饭涨价，你可能会骂他一下，你吃后会不会去吃？会嘛，齁。那你 Netflix 齁，他这个你都已经习惯看了齁，那你看了以后他涨价，你会不会骂骂骂？你真的会退吗？退了以后你觉得很麻烦，你可能又加回来。好，那主要他这一次涨价还是要来严打这个寄生账号，好，所以他现在会要求就是说是同一个网络的IP 啦，好，那现在有看到，好，看到就是有网友说要喊退订了，好，那就不知道这个 Netflix 会不会什么样的一个动作。不过说实在的啦，很多人其实都会觉得说无奈啊，啊就只能够接受啊，啊不然呢，齁，要不然呢。好，另外呢我们来看看啦，美国也寄出了这个对于大陆新一波的半导体的一个禁令啦，齁。那现在呢大家也很关心齁，就是未来那么跟台积电的一个这个联动性啊，因为美国要切断这个大陆要找7奈米下 AI 晶片这个代工的一个议题嘛。那台积电其实是受到这个规范的一个影响，你不能卖给大陆客户的齁，大家认为说会有波及。哦，我们待会会跟大家来分析一下这个台股的一个状况，因为台股现在看起来是下跌487点的齁，那么从开盘之后，那么表现都还蛮弱的。其实看起来上市柜公司它10月份的营收还蛮不错的，还蛮不错的。我现在看到的一个数字都还蛮不错的，所以这也会成为待会我们要分析台股齁的一并考虑的一个因素啦。好，我们要待会齁就跟大家来谈一谈台积电的问题台风天的一个问题齁，还有呢就是我们刚刚有跟大家提过7奈米的风暴，那么会不会影响到我们的护国神山啊齁，待会也跟大家来做一个讨论。好，一点半了，看看台股的表现啦齁。台股其实今天开盘之后就还蛮弱的齁，那我们又看到目前还是大跌将近500点啦齁，大跌了500点。那当然啦，我们刚刚有提到就是业绩看起来是不错的齁，10月份的业绩是不错的。那么今天的盘面要做怎么样的观察，后市有什么需要留意的地方，我们就要连线的是我们的好朋友国家认证股市分析师林晨映。Kevin 好。是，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一边好。齁，今天看起来很悲观呢。是，今天看起来整个行情齁那么可以说开了一个平盘上下之后呢，就开始出现走弱的情况齁，应该说是开低啦齁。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代表卖压比较重。那么我们可以从一个地方看得出来，就是说呢，其实整个亚洲地区的话呢，台股是相对的弱势比如说以这个日本来讲，目前跌不到1%以韩国来说跌了1%多，但是以我们的加权股价指数最后一盘还没收，但是大概跌大概2%那么在陆港股的部分的话，则是涨跌互见的情形，所以看起来的确从亚洲股市的话，台股是相对比较弱。那么这极可能跟最近的讯息有关，一方面在早上的话呢，像美国股市其实道琼、纳斯达克、标普都还不错，但是费城比较弱，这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我想最近投资者大概也有看到新闻像台积电的话呢它的这个中国 AI 晶片的客户可能会受到影响。对，不过外资也估了就是说基本上影响应该是不到1%，但是呢市场上还是有点担心，这担心可能跟后面一连串的这个动作会有关那么谁的动作呢，就是川普跟他的未来要执政的团队会有关所以一开始在美国总统大选抵定之后呢，后面的上涨主要是反映不确定性的因素消失包括像是同时川普有一些政策，比如说他会调降美国的这个企业税有关。那么但是呢现在的话美国也开始出现震荡了因为也有市场上的专家估计出来，以他的关税政策的话呢美国的经济未来衰退的几率就拉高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呢，是不是这么好，市场上开始出现了一些疑问那么但是呢有一些比如说比较特殊比如像比特币这个族群的话是表现的还不错。那但是呢也有外资的评估出来说在各个地区里面的话呢很多特别是亚洲的国家都会受到冲击其中的话可能台湾的影响会比较大一点那究竟如何我想还有待做观察，但是不管怎么样呢那么我们呢在短线上面就延续先前跟投资朋友所提的一个想法
虽然说我们对景气的话抱持着一个比较正向的态度啊，但是如果不确定性的因素加高，同时股市也做了比较大涨之后呢，好修正或者是震荡整理的话，这个都有可能发生的啊。那么在这个时候的布局的话呢，哈，我想有三个方向可以给大家做参考。第一个的话要注意到，就是原先的弱势股的话呢，有再度转弱的一个现象，在做观察。在这两天，比如说像是台化、台塑石化，又创新低。那么在先前比较弱势的，比如说华邦电啦、南亚科啦，跟低润有关，那么这个族群也是比较弱。包括像是万宏，甚至于是很多这个投资朋友的话，可能会留意到，最近联电从50几跌到40几，对，好像有人接。速度是蛮快，外资也大幅度的出脱。那么这个汉呢和大陆的人整个成熟制程的产能好大幅度的产生，投资朋友的担心会有关系。另外在今天的话呢，有些朋友把它当成存股标的的，像租任三雄比如说像是中租那么是杀到这个见到跌停，然后包括像是和润啦、裕隆啦股价的话都比较弱那么所以因此呢，我们说在接近年底，同时呢第三季的财报逐渐要公布，那么大家除了对今年虽然还剩下一季，但是现在已经是11月接近中旬的情况之下，开始有一些今年的总结，同时对明年的展望出来。那么如果说呢比市场上预期的保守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比较谨慎一点那目前看起来的话，市场上面在接近年底的时候有开始做一个太弱的这个位动作了那么第二个值得做留意就是说呢，在这两天有些族群表现的比较强其中呢比如说像是长荣航那么创这个近期的新高，其实华航也表现不错长荣海运的话呢也有出现挺升，那整体来讲航空股还不错因为油价的话有转弱，同时如果投资朋友出国，我想运分大概是今年出了好几次啊被发现不亦乐乎那我自己也是不亦乐乎大家当然感觉到在机场的话呢应该是有这种非常热络的一个现象，那么这个是这些航空股，包括像是货运的增加都有所注意。那么另外呢我建议大家可以留意的就是说呢基期可能比较低，但是前一波它有搭上题材，但是它没什么反应。我举例来讲，其实呢它的产品里面也有这种 AI 啦、伺服器的族群，好像神达那么在最近的话表现的还不错。当然并不是建议投资者追价了我是说从这些的股票的这种反应的上面来看的话，我们大概可以去看出现在市场上面的一个资金的流向。但是因为呢它先前并不是属于比较主流的惠达族群然后呢它接下了 Intel 的整个伺服器部门所以呢它前一阵没什么反应，股价长期低于净值，它的净值的话是50.18元。但是最近的话呢随着营收的转强或上涨那么在股价都出现转强了，所以像这种低基期然后呢可能符合题材但是因为它并非主流所以没什么反应的族群到这个做留意。像在最近比如说像的茂联那么其实它有一些产品的话呢也看这个 AI 的制程会有关系，茂联的话在最近也出现转强突破前高。那么另外像嘉德也传言就是说呢包括像是伺服器中间的一些零组件的话呢好的调整对嘉德是有利所以虽然它是1000多块钱的高价股那么股价还表现不错另外呢在最近有创新高做拉回的，比如说像是如虹啦、川湖啦、智邦啦、红准啦比如说鸿海集团前一阵子是鸿海，那么最近的话变成是红准有一个轮动的现象。那么由于接近年底呢，通常来讲的话我们会说它是一个做涨行情那么今年的话大家都希望说既然指数也表现不错，景气也不错，那么都希望有个好的绩效过个好年只是说呢如果涨很多的是不是要去帮人家去做抬轿，还是会呢选新的标的的话去做点火这个就要请投资朋友做留意。我们刚刚提到的基期相对低，然后有搭到题材那么但是呢股价上面的话可能比较没有什么表现的，要注意到最近是否有法人买盘做流入。另外也要提醒投资朋友风险要做控制最近11月11号的这个购物节刚过那我就突然想到说那以前很热络的电商公司比如说富邦美表现怎么样，结果才发现说呢它在2020年的时候股价有2190块现在剩300多块钱
哎，所以对投资朋友来讲的话，一个趋势的产业的转变，好，那这个时候你风险一定要做控制，好，啊，当然也要请投资朋友呢控制好风险之后，相信在年底还是有利可图的。好，欢迎回来理财生活通啊，我们刚刚已经跟大家来分析完这个台股了哈，那我们指数也跟大家报告一下。那说实在的哈，今天在台股的尾盘还是再往下挫了一些了哈。那加权股价指数收在22,981.77点，那么大跌547.87点。跌幅是 2.33, 成交金额是 4385.39 亿元。好，这是今天的收盘指数啦。那当然很多人很关心啊，也就是这个台股当然有一些利多的啊，因为我们看到了这个营收啦啊，业绩是还蛮不错的。那但是大家也会很担心啦啊，就是科技股财报有一些汇损的压力。还有就是那种科技战啦啊，也从这个贸易战一直到科技战，刚刚有提到了这个有讲到台积电了哈，那是不是以后会受到一些的这个压抑？因为中国跟美国哈，对于这个晶片大战，那么还是持续的进行当中的。好，我们看到这是收盘的指数了哈，跟大家报告一下。那我们这一段时间还是有一些国内外新闻分享，两点钟一起来关心一下我们既熟悉又陌生的日本了哈。过去大家很多人喜欢去日本玩，喜欢换日元，还有人去日本买房子，诶，从去年开始到今年我想很多人其实也投资了日本的股市，其实获利都不错，但坦白讲日本这个市场是很难理解的，它的政治很难理解，它的经济发展那么也是让人家觉得诶，这到底是应该做怎么样的判断，待会我们会请到这个专家，那么好好的跟大家来谈一谈这个日本，那么在这个选举首相那么担任这个出炉之后，那是不是好有面临哪一些的机会跟挑战？那特别是最近我们都看到嘛，各个这个国家的元首，那么都有对于川普啊，不然就通个电话，不然就释出一些善意啊，好，所以我们待会好好的来谈一谈那个五分钟的电话，好，就是首相日本首相跟川普五分钟的电话有什么样的一个意涵？那未来怎么看待日本的政治跟经济的状况？两点钟锁定一下我们的广播跟直播。好，我们来看到川普上任之后，那么英国金融时报也报道了，他说台湾就要赶快先要再买哈，大概150亿美元，大概新台币就有4800多亿元的美国武器啊，那他就说借此就是向这个即将上任的川普新政府表达台湾要加强抵御中国大陆的决心了哈。好，这就可以知道，交了国防的保护费了哈，接下来还有半导体的保护费了。好，这个是看到哈，这个外媒的一个报道说，台湾要大概花4800亿哈，对美国的一个军购。好，另外我们来看一看啦哈，这个 Fed 的主席到底是要不要换人啦哈？那这个总统当选人川普哈已经有说了哈，要把这个美国联准会的主席鲍尔开除掉。好，但是鲍尔也讲了，我就要跟川普来打官司了哈。那说实在，在2018年的时候，两个人就因为利率然后的关就是发生了一些争议啦。那川普就说要把鲍尔换掉，鲍尔就说哎，没关系，我可以打官司，大家都知道鲍尔是法律出身的哈，所以我可以来这个打官司的，而且他说自掏腰包对簿公堂，这样可以保护 Fed 的一个独立性啦哈。六年之后川普就要再度的进入这个白宫了，所以有很多人讲，就是说，哎，那川普跟鲍尔又会不会再度的哈，出现这个的斗争的一个状况了哈。上个礼拜鲍尔就已经被问到说，哎，如果川普要求你要辞职的时候，那你会怎么做？那鲍尔直接跟他说 no。啊，他就说他没有权限把我换下来的。鲍尔其实有法学博士的一个学位，他担任过律师啊，哈。那所以你想想看，他这么坚定的一个回答，哈，那就告诉你啊，你要把我换掉，那我们就走法律战吧，好，我们就走法律战了。那美国的联邦准备法当中只有规定，总统有任命权。好，他有任命 Fed 的七名理事，但被提名的人需要获得参议院的这个同意呀，哈。那如果说你要被免职的话，
那该怎么样呢？诶，你这个法院就要解读了，说你有没有渎职，你有没有失职嘛。好，那当然总统还是有权利从这理事当中挑出一个人来担任主席，可是呢他也没有好明定主席是不是可以用这种免职的标准。好，然后鲍尔曾经就在这个公开的一个谈话当中有谈过，说不会有任何情况让我无法做完任期的，除非我死啦。这蛮像我们台湾的哈的说法，不过台湾有一些还没死啊，就是就被换下来了。你要换，你就要把你换下来哈，不用死了，就换下来哈。所以鲍尔，一般人是认定他绝对会奋战到底的啦哈。那鲍尔的对于这个川普关系不好，但川普有没有要出手啊？有没有要出手啦哈？那大家都会认为说他只是在威胁。好，要把你做掉，但是呢有没有做到，这还是一个问题啦齁。那另外就是他的这个幕僚群其实有两个不同的说法啦齁，看法也很分歧啦齁。第一个，他们觉得稳定还是很重要啦齁，所以是反对换掉鲍尔的，以免引起这个市场齁的一个波动，金融市场的波动嘛，联准会主席都被换掉了，这当然是市场的波动的。那另外你说诶，你就直接挑战这个鲍尔啦齁，他就说这个Fed的独立性怎么已经超过宪法支持的范围了，这已经大到已经没有人管了吗齁，所以有一些不同的看法啦。不过有人是认为说你至少让人家做到任期结束啦齁，这个可能性目前看起来的媒体认为这个是比较高一点的。好，我们持续跟大家来分享一下这个国内外重要的新闻啦齁。刚刚有讲说这个联准会主席到底换不换人啦，其实说实在这对于金融市场当然是有很大的一个影响，你现在费的主席都被换掉了，那各位想想看哦，就是那你美国偿债的殖利率那有没有一些冲击跟影响。所以我才讲就是说川普对于鲍尔要怎么处理，那你要看看金融市场给他什么样的一个态度。如果说美国这些长天期的殖利率然后有这个上升，然后你费的主席其实是不确定的，这个对于这个公债殖利率其实是很大的一个伤害的，那这也叫让整个投资市场齁出现更大的一个波动性啊。每一个我想领导人都会希望他的股市是好的齁，股市是好的，那么债市是稳定的。那如果说整个金融市场是波动是不安的，那当然就会造成很多金融商品的一个波动。那我想川普其实自己是生意人，他应该是很清楚的，所以这也是美国在有很多的相关的媒体当中有讲，就是说啊，虽然他有恐吓他，但也不至于立刻把它换掉哈，因为毕竟这个代价没有人可以算得出来，顶多就是做到他这个任期下台嘛哈，任期下台好像到2026年吧哈，红到2626年吧。好，这个就是最近大家很关注的一个议题。那另外呢，我们来看一看啦哈，也就是今天还是有很多相关的这个财务的一个新闻，像这个阳明万海啊，第三季赚翻了，整个获利其实是大要进的。那今天的新闻出来，当然对于股价其实也是有一些帮助了。那说实在齁，进入第四季了，这也是欧美航线整个市场传统的一个淡季。不过美东罢工结束了齁，那供应链中断的压力也消失了。所以市场当中啊其实大家也讲说，那农历年前的出货潮是不是也就开始出现了齁。总之现在看起来的新闻其实都是偏多的齁，偏多的。好，另外呢就是川普交易还是成为市场关注的一个焦点。那除了大型股之外，小型股也是大幅的一个上涨，是标准普尔500指数啦，道琼这个指数啊都是在往上攻的，只有纳斯达克的涨幅稍微弱一点点啦齁，所以整个市场的一个气氛其实是乐观的。但说实在的，人们齁也开始对于股市的反弹持久力产生怀疑了。所以接下来10月份的消费者物价指数齁，这个跟未来的利率走向当然有很大的一个关联性。那另外呢，很多的经济学家也担心这个川普登上了总统的一个宝座，可是美国的通膨这个危机会不会再升温？
好，那另外呢，这个联准会主席鲍尔也讲了，他说川普当选不会对于美国货币政策产生短期的影响。那这也不知道是什么意思，是有个人的因变呢，还是有他自己独立的看法？哦，这你也很难看得出来啦哈。好，所以这就是大家要关注啦哈，关注一下这个美国那么总统他的一个发言呢。好，另外就是这个股神巴菲特。好，股神巴菲特他所领导的伯克夏投资集团，他在美国总统大选之前就出脱了很多手上的一个这个持股，然后让现金的水位那么拉到了这个历史新高的一个部位哈，大概有3252亿的美元，带新台币就有10兆多了。那很多人有讲说，诶，这到底为什么这么多现金啊，这么多的现金啊齁。那有人现在在猜测，就是说他其实在准备要交棒了齁，也整理一下这个资产了齁。那现金要留给谁呢？就是留给要交棒的人啊，你要做怎么样的一个投资跟布局啊齁。那他就说诶，把问题啊不要留给下一代来处理。所以巴菲特先把自己齁这个买的一个股票啦投资啦齁，先赎回，好，那赎回之后呢，把一些现金的部位留给好这个下一棒齁，就接班的人要做怎么样的一个布局啦齁。就我觉得这也蛮感动的，因为你想想看，在台湾如果说有很多的操盘，他也会认为说啊，我上一任的齁留下来的，我哪敢动啊。好，我哪敢动啊，对不对？可是他要结束之前，他先把它卖一卖，我这边的功过我自己承担，接下来我留现金给你买啊，看你要买什么。好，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很大的风范，交棒就真的要交棒，就真的就放心的交给你了，而不是交了棒之后还是我在当太上皇，或者是在出一点这个意见的。所以有很多人也很清楚，就是说诶，他也未必是看到高档，但是他觉得应该要做一个整理了。那当然有了现金也是持续的在买，那就看下一代，那么他是怎么样布局的？好，这里是来 Radio 中央流行网，欢迎再回到理财生活通第二个小时的节目现场。那我们今天这个单元当中呢，我们要跟大家来聊聊你所熟悉的跟你不熟悉的日本哦。我们常去日本玩，可对于日本的政治跟经济的一个环境，很多人其实是搞不清楚的。我们今天花一个小时的时间让大家搞清楚。好，除了广播之外，我们有直播，大家可以上我们中央流行网的脸书官网、中央流行网的 YouTube 官网、中央流行网理财生活通官网，同步都可以收听跟收看的。先换一下我们政治大学国际事务学院的教授，也是日本京都大学经济学研究的博士李世辉李老师。李教授好。韵芬姐好，各位听众大家好。所以我们常讲，就是说我们对日本其实很熟悉又很陌生啊，就我们很爱换日元，结果我同学呢就是穷的只剩下日元，就是都一直换一直换，然后日元一直贬，然后你就是去日本玩，你对于大城市小城市然后乡下都很熟悉，可是对于日本的政治跟对日本的经济，我们真的是一窍不通欸。不是只有台湾人不了解，其实一般日本的年轻人也不了解，因为他们的政治人物换得太快了。哎，真的，而且我觉得他们的政治人物是不是很没有人缘啊，跟人民的距离是相对比较远的。那任期比较长的也只有这一两届的，比如说安倍晋三啊，然后呢还有这个Kishida Seiken 啊，就是现之前的首相啊，这些都是任期比较长的。其他大部分平均的这个首相的任期大概都不到一年，或只有一年多。怎么这么难做呢？为什么首相这么难做？这次石破报也很危险啊。对，其实我们在我们思考的模式，除了为什么这么难做之外，我们也在思考为什么换了这么频繁，日本国内也没有太大的动荡。这就是他们的一个社会的稳定跟官僚的稳定性。这个是推动他们日本至少维持经济一定程度的算是增长或是发展的关键。哦，也就是日本，就我就觉得啦，我在日本那么多年了，我真的发现到说他们很好客，可是问他说，诶，日文有没有一句话说不好吃？我们都说偶一系偶一系嘛，那我们就说有没有不好吃，他们说没有，没有这句话，也没有办法讲。我说我就是不喜欢吃，我可不可以说没有？所以日本人对于政治是不是这样？我不喜欢你，但我也不会直接说。对，这个也是日本人一个算是礼貌的一部分，就是
拒绝别人其实是一个很没有礼貌的、的一个举动啦。嗯，然后呢，所以其实在1980年代末期的时候，有一本书叫做《可以说不的日本》。嗯，因为日本人对谁都不太愿意说不，特别对美国。嗯，所以呢，那这是一种没有自信的表现嘛。嗯，所以当时才有说日本其实可以说不的，因为像我们跟日本人互动的时候，日本人经常讲的是嗨。啊，嗨，嗨的话就有很多的解释哦，真的、啊，对，不是是的意思啊，不是嗨的话，并不是说我同意你的意见，有时候是我听到了哦，但是我没有表达我的意见，我只听到你讲的话，我并没有表达我是赞成还是反对。他其实你通常还要接续他上下文的关系，或者是看他的表情动作，才可以了解他真正要表达的意思。哦，我会发现男生会嗨嗨嗨，女生都会嗨嗨嗨嗨 ，so this， 那是不是我了解了？对，就是大部分都是我了解。哦，嗯、好吧，哎，那日本的政府哈，我们真的觉得每一任的首相都非常非常的难做。他这一次他的上任之后啦，哈、然后大家对他也是没有投入关爱的眼神。刚你来之后，我们还讲说大家都拍他打瞌睡啦，或者是那种很不耐烦的一个表情啊。他为什么？这么讨人厌啊、应该是说现任的日本首相就是新选出来的日本首相石破茂，他本身的人缘就不是很好、哦、因为他选的首相选了第5次才上嘛、嗯嗯、前4次呢其实都是铩羽而归嘛、嗯、然后那虽然可能在一般的日本民众的这些民调当中他是有一定的支持度、嗯、可是决定日本首相的关键就是国会跟国会其他国会议员的关系他并不是太好、嗯、而且再加上日本不是这个直接选出来的国家领导人，像总统制这样，他其实跟人民之间的距离是有的。嗯，然后呢，那对于人民关心的事情，也许并不是他优先关心的事情。嗯，所以呢，人民跟他之间有隔阂，其实也不会，他也不会去想要进一步了解人民的想法。人民跟他也没有任何的同理心，所以其实这个距离是很大。再加上日本觉得，首相不是他们选的。嗯，所以呢，那谁决定首相？因为不是他们决定，他们会。觉得自己没办法改变政策，这一点其实是蛮无力的。嗯嗯，哎、可是所以就算首相不是你选的，参众议院你总要了解一下吧。然后众议院一直选失败，一直选失败，难道日本人不焦虑吗？目前看样子就是日本大概自民党长期执政的。的这种的态势是没有太大的改变。其实日本也不是没有尝试过透过自己的选举方式或是民主方式来改变国家的政权呐、啊。嗯。然后呢，其实，在1960年代有那个反安保斗争啊、他们是大概30万日本人上街头，嗯，是用这个体制外的抗争，嗯，想要去改变一下日本的国家的走向，嗯，然后结果失败了，嗯，失败了，最后还是自民党执政。哦、然后呢，那这个失败其实对日本的这些当时参与的这些大学生来讲是冲击是蛮大的哦。嗯，他们就慢慢转成就是无党派，啊、就是没有支持特定的政党。嗯，然后呢，那这个失败会让他们觉得无法透过民主的方式改变国家。嗯，就是你再怎么努力的去改也改不动，所以他们就是对政治产生了疏离感。嗯，这个其实跟台湾不太一样，因为。日本人都在问说，为什么台湾年轻人这么不断的想要透过民主的方式，或者是体制外的方式去改变台湾的走向？这个成功经验很重要。嗯嗯，哎、欸，台湾人，因为我接触一些年轻的学子嘛，哈，包括。我有一些学生，他们也在参与这样的一个活动，他们就告诉我说，现在都是大人的议题，他会关注他的退休，他不会关注到我的工作，嗯、所以只有我自己去争取，我才会知道我的未来。对，啊、所以我觉得他们有这样的一个觉醒啊。对，其实这也是日本政治的一个算是非常让人家就是日本的民众觉得很。不开心的地方就是因为在日本参与政治都是老年人、嗯、对对 对, 对台湾过去也是啊，对，所以呢那这些政治人物他们提出来都是一些老年人比较关注的政策，嗯，然后年轻人关注政策都比较不是优先的法案，嗯，所以这会使得他们的所有国家遇上朝向老年人的这样的一种的生活的方式去规划去编列，嗯，那这对年轻人是非常不利的。
哦，所以这就是我们觉得我们跟日本很像，但是年轻人这一点倒跟日本的文化跟现象是不一样的。哎，那我们来看看哈，就是说美国跟日本的关系啊，那台湾跟美国的关系，我们先来谈一谈，就是从美国总统川普，那么他这个胜选之后呢，当然我们台湾，我刚刚就跟报告嘛，我就大家都来买下武器嘛，啊，4000多亿嘛，日本也赶快跟你通一个电话，虽然通了5分钟啦，啊，有人说草草结束了，日本的新闻说草草结束了，但是也有新闻讲说，哎，不打扰那个川普的公务繁忙。哈，这，请问一下，这国防的预算啦，或者这五分钟的电话，我们大家都到对日本对美国有所这个顾忌啊，对于这个川普皇帝是有一点那个帝国有一点的，对。因为呢，最主要就是在上一次的，就是川普第一任政权的时候，就是日本跟川普打交道的过程中，其实很顺利啊。对，那是因为有安倍晋三。对，安倍晋三跟川普很好。很好，对，是，就是有安倍晋三，这应该是川普在国际的这些各国的这个领导人中，其实是几乎是唯一或是唯二最好的朋友。哦。另外一个可能是普丁啊，就是这两个是。他的国际友人，然后呢，那他为什么跟安倍晋三这么好呢？对，所以当这个川普这个获胜的这个消息传到日本的时候，日本的媒体就有一点在开玩笑说，石破茂应该要去练习高尔夫球哦，他跟他一起打高尔夫球，对，因为川普很爱打高尔夫球，然后呢，安倍呢也会打高尔夫球，就是他们很多的一些意见的交换是在高尔夫球场上的。哎，会打球的男人很多啊，为什么就喜欢安倍？我也觉得很奇怪。我们先休息一下，我们进一下广告。好，我们现场的就是我们国立政治大学我们国际事务学院的教授啊，李世辉李教授，跟大家来聊一聊啊。那么我们看到的日本这个参众两院，那么他会议的一个结果，看到石破茂再度的担任这个首相，那我们来观察一下他的一个政治的一个生命以及他的政策了。刚刚有提到安倍晋三算是他的前辈，然后在国际关系很好，那我们来谈谈日本啊，对内跟对外出现的一些问题跟压力啊。对内其实怎么样解决这个民众的问题？其实我们都会觉得日本东西很便宜，可你问日本人，他说哪有？我们生活也是很痛苦的，为什么的差距会这样子这么大？我们觉得日本东西便宜，所以日元的汇率很低啊，所以我们从换算成台币之后，你就觉得很便宜。那日本的话，是因为日元汇率低，所以使得他们从国外进口的这些原物料的成本就上升很多，所以这使得他们做出来的东西就相对比较贵。对，那这是日本现在所面临到一个很大的问题。那过去安倍晋三他所提出的安倍经济学，其实是先重成长，然后之后再分配，然后像这些大企业先提高他们的对外的出口，所以他是用这个压低日元汇率，然后呢增加出口，然后呢大企业赚钱之后再加薪给一般的员工，员工在这个花钱在市场里面买东西来让日本的经济更好。那可是呢，这个石破茂的想法，因为他跟安倍呢其实是不对盘的啦，所以他提出来的政策跟安倍是刚好是颠倒的，他是重视分配，然后呢用分配来创造成长，也就是说先分配给一般的日本民众，让他有可支配所得增加，然后他之后就是会进行这个消费再创造企业的营收，然后呢企业营创造营收之后再加薪，用这个方式去做。所以那这个两个不同做法呢，其实在石破茂九月底这个获胜的时候，日本的股市就大跌嘛。哦，这不给他面子。对，因为他就是做的这件事之外，因为他强调的是分配嘛，所以他要磕这个大家所谓的这个禁忌的东西，叫做资本利得税。哦，所以股市自然就跌了。那如果说股市跌，在日本当中有个很奇怪的一个现象，我们都会知道说，哦，台币如果升的话，那台股就会涨了，对。可日本是不一样哦，就那个日元贬的时候，日股是升的，这很奇怪的，这我们都是好几十年我们都没搞清楚哎。对，因为最主要的日元贬值之后呢，很多的外资要投资日本的股市，它的成本就降低了嘛。对对。然后呢，这是一点。然后第二点呢，那日元如果贬值的话，对那些日本大企业，特别是以出口为主的大企业来讲，日本很多上市公司呢，特别是指标性的企业，都是出口为主的。它的出口的，因为汇差所赚的利润就大商社啊。对，大商社也罢，然后呢 ，Toyota 这些汽车厂也罢，我们以 Toyota 为例哈。
Toyota 呢，只要每跌一日元，嗯，就以它去年的这个业绩来看，嗯嗯，每跌一日元，它就可以赚500亿日元。哈哈，就是它的财报上面的它的这个利润哦，利润哦，利益哦，就可以上升500亿日元。所以今年我们来看哦，它是在国外的赚嘛，赚嘛，它是用美金嘛，它在国外赚美金，你换回日本的财报是用日币来呈现的时候，你就赚500亿。嗯，今年他们Toyota 他们预测明年年度所出的财报中的日元汇率是145日元。嗯，现在是多少？现在快155了哦。所以如果这个状况没变的话，它光是这个汇差的收益就是5000亿日元哦。5000亿日元是他们去年应该是今年齁，今年的利益的这个利润的1/10，他们今年是5兆的利润齁的1/10。天哪，欸，不过日元也很奇怪，日元有人讲说它跌这么多了应该升了齁，从去年开始有人就跟我讲说，欸，我可不可以换一些日元，我总也可以等它升了，连我同学在日本工作，然后他有很多日元，然后我们就跟他说，那我们去日本玩要不要跟你换一点日币，他说不要，我要等到它升，我说等到它升很难吧，对，结果现在看起来升的可能性，跌的可能性相对比较高，短期之内跌的可能性是蛮高的，因为，所以你看升它应该还是对，升的话就是要看明年一月的话，日本央行会不会再度升息，但是我觉得日本央行升息压力很大，嗯，因为呢日元美元的汇那个利差会再扩大，嗯 嗯，而且说实在我觉得你这样子看起来日元贬成这样，出口都已经不好了，日元如果再升那它的出口不是更糟，日本跟我们一样啊，日元升值的话，当然其实现在日元升值如果是不是跟升息绑在一起，这件事情其实很重要，其实可以分开来看，你觉得会脱钩啊，我觉得对于日本中小企业来讲升息的压力是很大，所以其实才会有这么多的公司破产，其实跟升息的关系是有的，嗯，然后呢那日元贬值这件事情大概对中小企业来讲它是输入的成本增加的，它很多的材料都是要从国外输入，所以影响最大就是中小企业，嗯，就是无论是升息也罢或者是日元贬值也罢，这两个无论你做哪一个日本的中小企业都蛮惨的，大企业来看的话，升息对大企业的压力是存在，可是并不是这么大，嗯啊，然后呢那这个日元贬值对他们来讲是有帮助的，嗯，所以他们会倾向做日元贬值，而且长期以来日本在80年代的时候泡沫经济的一开始的时候就是因为日元升值，嗯，所以才有泡沫经济，所以他们会认为升值这件事情对日本经济不好，他们有一个你知道就是一个算是过去的这种不好的这种经验，嗯，这样看起来的话大家还是可以努力去日本玩，看样子现在日元大概我们自己判断就是原本是大概是150元钱齁，一美元的150元钱，大概就是一个日本政府觉得可以接受的。好，欢迎回来理财生活通，我是夏云芬，在我旁边的就是我们政治大学国际事务学院的教授李世辉李教授了。我们刚刚也跟大家来提到就是日本对内的一个状况，他要面临到这个升息或者是日元齁升贬的一个压力，这当然跟民众齁的一个心声跟生活有很大一个关联性。我也是从今年我才知道一件事情，就是说日本的国人持有这个护照的人才占20%，他们都不出国，然后后来我觉得很奇怪，因为你有护照你才会出国嘛，然后我就问他们，他们就跟他说生活都这么辛苦怎么出国，所以主要还是日元贬值啊，就日元贬到160的时候，大家出国的成本就增加好几成，甚至是一两倍。哎呀，是哎，嗯，各位，你想想看，你的阿公阿嬷都出国几次了，可是日本的国人办护照只有20%，这真的是低到我自己无法想象的。哎，那另外刘老师，其实我们很关心一个议题啊，不知道可不可以谈一下，也就是那个台日的结盟哈，因为从半导体的结盟到整个军事国防的结盟，如果有一天台湾真的发生战争了，你觉得谁会来帮我们呢？我们日本一发生事情，我们就捐钱。钱啊，捐物资啊，对不对？然后，如果我们发生事情，日本会不会来帮我们啊？韩国会不会来帮我们啊？东南亚国家谁会来帮我们啊？东北亚也算好了。嗯，现在其实日本对于就是，如果我们先讲半导体啊，半导体其实就是合则两利，可是各有打算啊，就是
对台湾企业来讲，它设厂到日本的一个很重要的考量，嗯，啊，绝对不是什么成本呐、啊，当然接近市场是一块、嗯，就是日本它是一个半导体的市场嘛，嗯，可是呢，它在比如说它在九州或在日本其他地方设有工厂，它其实对外接单的时候，它其实可以跟其他的公司说，我这边的有做风险分担，就是一旦台湾出现什么事情的话，嗯嗯，我的量是不会停的，嗯，这对于这些无法停生产线的这些公司来讲很重要，就是说。所以他会愿意跟这些公司下订单，像台积电这样。对，啊，那台积电即便台湾有事，他其实在熊本或其他的地方也可以提供晶片给客户的话，这对台湾企业是有帮助的。嗯，那当然对日本来讲，他当然想要补足他现在的一个最不足的地方，就是晶圆生产的这一块。对对，他的设备材料很强，可是晶圆生产很弱。嗯，他最先进的制程是40奈米。嗯，日本。所以他现在要马上跨到自己要做的是2奈米，现在是北海道的 Rabbit 要做2奈米。那中间的这个空白地方要靠什么东西来补足？他当然希望靠跟台湾的合作，特别是跟台积电合作。好，从现在的这个22到28奈米进到什么6奈米、5奈米，然后之后再进到自己的这个2奈米。所以呢，那这个大家都各有心思，不过对台湾来讲，就是日本虽然现在是合作的伙伴，但是未来也有可能变台湾的竞争对手。嗯，那当然呢、啊，如果我们跑得能够比日本快，嗯，他在后面追赶的话，那我们其实是还是有一些竞争的优势在的。嗯，那不过讲到军事上面的安全上面的合作的话，这个机会就很低，就是日本现在我们的了解就是对于台湾有事的考量，就是一旦台湾发生战争，或是台湾被做海上的封锁等等的，那日本大概能够做的事情，日本他其实没有能力去考量这件事情。日本现在在想的是怎么让台湾不会有事，那所以呢，他就是增加在周边的这些防卫部署，然后呢，让中国，然后呢，或者是对台湾有意图，但只有中国啦，他能够去考量日美在周边的部署，而不会冒进。他们做的是这个，所以那因为日本的宪法第九条规定了，然后呢，以及他们的相关的防卫的这个法律其实规范，日本很难主动的去干预台湾有事的事情。哦，他们没有军队，他们只有自卫队，他其实没有办法出动军队来协助我们的。对。所以那自卫队呢，当然顾名思义就是防卫日本为主。嗯，然后呢，当然呢，他们有新的规定，就是与日本的存亡有关的事物，譬如说他们如果认定台湾的安全跟日本的存亡有关，然后呢，那他们就会在相关的规范之下选择协助，可是这个考量其实是非常的条件很严格啊，很严格啊，对对对，就不要发生事，不要发生事情，但真发生也不知道能会怎样。对，其实日本其实是认为就是说在台湾有事的状况之下，然后呢只能够由美国先出动协助，然后呢那日本在美国出动之后再协助美国，所以他是扮演这样的一种协助的角色。所以那不过呢我们认为就是有人问我说，那有没有那个如果万一真的发生战争的话，先飞到日本去，你觉得怎么样呢？就是有没有这样的一种的能量啊，就飞比较近啊，就是因为如果台湾发生事情的时候，整个的机场一定是爆满，所以大概只能透过船而已。所以应该会有一个我们一般的像乌克兰战争的时期，也有一个人道的一个走道嘛，然后这个人道走道呢，可能会开在宜兰或花东地区啦，然后呢，直接让海外的这些，比如说外国人，就让外国人撤退啦，然后呢，那可能也会有部分的台湾人会跟着撤退啦，所以这个人道的宜兰花东啊，宜兰的朋友有福啦，花东的朋友有福啦。所以安全撤退退路线，所以这个是，但是依据按照日本的能量，他也不能够收容太多人了、大概都是十万左右，这个数字大部分都是十万、二十万、百万是不可能的。哎，你们教授之间都会讨论这个议题，对不对？我们会跟日本的朋友讨论所以这也不是说
我当然是会设想最坏的状况。对啊，最坏的。对，那最坏的状况是什么样？然后呢，那最好的状况是怎么样？那最坏的状况，那现在日本唯一有在动就是如何去保障在台湾日本人的安全，这是他们优先考量的事情。哦，一定的啦，一定，因为他的国民嘛。对对对，所以这个在这件事情上面要如何跟台湾政府合作？或者是台湾政府在这件事情上面跟日本有什么达成什么样的共识？就是说日本人在台湾的安全，日本除了可以算是安全的把他们撤离之外，有没有其他的方式可以让危险的事情不发生？对啦，危险的事不发生，你就撤侨嘛。你这样就是，如果这里有拿到美国护照的，他一定也会派专机来接吧？我不知道啦。那日本应该也会派专机来接吧？日本的话大概就是民用航空而已。对啊对啊，就征用一下，然后把你们的国民送回去嘛。对，那你说我们要不要有没有抢得到机票飞得出去？那但是日本收不收留？对，就是台湾有事的，如果一旦发生的话，那这些依日本的个性，他就要去设想各种状况，然后提出因应的策略啦。好，所以这个是一个。费用一直摇头，我们先休息进广告咯。好，我们持续跟我们政治大学啊国际事务学院的教授，也是日本京都大学经济学研究博士李世辉李老师李教授来谈一谈。因为我们刚刚提到就是日本对内跟对外，那当然也要提到台日的关系嘛，齁，然后台美的关系，然后日美的一个关系啊，齁，总之就是现在川普帝国已经形成了，我们要给他国防的保护费，半导体的保护费，然后我们一方面又要在日本有建立另外一个全世界分散的一个动作啦，齁。那现在看起来我觉得日本哦，现在的一个问题哦，其实还蛮多的。在整个川普强势回归到白宫之后，那你觉得现在日本碰到什么样大的问题？是汇率的问题吗？是外交政策的问题吗？是他们里面这个对内房地产的问题吗？老人化的问题吗？哪一个问题是重中之重？其实现在要看这个问题是对谁来说。对现在的自民党政权来讲的话，那就是物价问题是优先要处理的。然后对企业来讲，那就是汇率跟利率的问题要他们优先关注。然后呢，那对一般的老百姓来讲的话，然后呢，那最重要的还是每天买的东西的价格增加了。对，这个是他们关系。所以那其实我们如果从日本政府来看好了，那如何去解决物价的问题，就是升息嘛。那他们认为升息可以让日元升值，带动日元升值。他们认为这个是这个方向。所以那一升息的话，那就很多的中小企业就会面临到他的还款的压力，所以就破产。所以其实今年很多日本中小企业破产的原因是这个。那他破产原因当然是因为升息，可是最核心原因是因为他们财报作假。因为他们没办法去营运，他们利润不断的在减少，或者升息就戳破了这个财报。所以呢这使他们就立刻面临到破产。所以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那对于所以说如果这个川普上来之后给日本大的压力，然后呢要日本做一些比如说汇率或者是利率上面的调整的话，其实通常是做汇率的调整啊。因为现在美国其实川普他本身也面临到一个两难。对啊，你到底要美元强还美元弱？对，你自己先解决啊。对。那他就是会要让美元弱，但是他要升息。可是理论上你升息之后美元就会强。对。可是他又要升息解决物价通膨的问题。可是他又希望美元在国际市场上面的这个汇率不是这么强。所以这个就会他会要求主要国家特别是日本升息。你升息你的汇率跟美元去对比的话，就不是一个弱日元，而是一个可以跟美国相对的。所以他就会要求日本的升息的幅度，可能他会面临到很高的升息的压力。所以这是现在日本很担心的一件事情，就是说日本升息他有他的一个规划，都是缓步升息。对。然后呢那一旦。有对外的压力。对。一旦一个来自于美国的强大压力下，他能不能抗压，然后呢维持他原本的升息的这个脚步，还是说要立刻升息让日元的汇率回到美国认为合理的汇率。你说日本认为合理汇率如果跟美国认为合理的汇率不一致的话，这就是一个很大的日美的摩擦。然后呢那
这个日冕膜它过去如果像安倍时候，它可能有一些私人管道可以沟通，就立马卖安呢。对，其实这个是很重要的。那现在如果没有这个私人管道来沟通的话，那其实它就直接面临这个压力。对日本政府来讲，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挑战。嗯嗯，哎、欸，那老师，如果听你这样讲的话，就是日本其实是一个不容易让人家去理解的，不管是生活啦哈，又或者是旅游啦，或者是它的政治环境啊。所以如果你看待日本的话，你就是去，我们就去玩一玩就好了。要去投资好像也有风险，可是从去年到今年，投资日本的如果是那种商社龙头的，好像都还不错哎、欸。有巴菲特效应啊，巴菲特买了别人就会跟着买，他的股价就会涨嘛。可是巴菲特很聪明，他是发了债券再来买，他有没有用他的钱？我们一般人是用我们的真枪实弹去买。他是一个风向球嘛，对不对？所以巴菲特买什么大家就跟着买，所以巴菲特就一定可以赚钱。好，我们现场的就是我们国立政治大学我们国际事务学院的教授，也是日本京都大学经济学研究博士，我们的李世辉李老师李教授了。我们刚刚一路跟大家来分析一下，从这个石破茂再度选为首相，那看到日本的对内跟对外的关系，也谈到美国的关系，谈到台湾的关系，谈到日本的一个企业。所以我想要问一下教授，也就是说如果我们去日本，现在大家都说去玩好，还是要去自产？因为还是有很多人在买房子啊，收租的，还有人去投资日本的股市也好，或者日本的基金，或者是日本半导体的 ETF 都好啊。也就是说这一些选项的话，你会不会觉得我们应该会做怎么样的筛选，或做怎么样的一个思考啊？从我个人角度来看的话，不动产的投资呢，就是日本呢现在其实是少子高龄化的现象，对对。然后呢，它的住宅市场是供大于求，嗯。那但是就是核心的蛋黄区的那个房价还是一直在涨，嗯。然后呢，具有发展潜力的地区的房价，比如说九州、嗯、熊本还是在涨、哦，嗯。可是像东京周边的房价可能就不会涨。嗯啊，因为那些其实很多都是日本很多孤独死啊，就是老人一个人住在这个地方，他死的也没人知道，所以这房子其实之后也没人住了。嗯，所以那在附近的话，其实大部分这种的房子是相对比较多的。那如果是比较好的这个，我们认为可以投资的，我个人认为啊，就是第一个还是半导体，还是半导体。为什么呢？因为呢，日本呢，在过去两三年就是大量投资半导体在九州或者日本其他地方，嗯，就是他们政府给了很多预算，嗯，然后也吸引了很多的外资在这个地方投资，嗯，然后这些工厂呢或者生产线就会在这一两年量产，对，量产就会带来他们的业绩，嗯，所以呢，这会使他们的相关股票在未来是有上涨空间的，因为他们工厂盖了之后就要生产嘛，对对，像台积电，嗯，台积电盖了之后今年年底就要生产了嘛，嗯嗯，然后第二厂如果盖了之后可能是两年后就要生产，日本也是在这两年盖了很多的厂，嗯，这些厂呢在今年下半年或是明年上半年可能就要量产了，嗯，他们会带动他们股价，嗯，第二个效率还蛮高的，对对对对，他这建厂效率超高的，很高，大概是三年左右就完成了，厉害厉害。然后呢，那另外一个就是军工产业，其实军工产业呢，我们先看石破茂本身，其实就是长期关注日本的防卫产业啦，嗯嗯，他自己呢申报股票的时候就有好几支那个跟防卫有关的股票，三菱重工等等的，就有好几支，所以呢，那他又很重视日本的防卫产业，再加上日本在未来的三年，他的这个到2027年之前，他的防卫预算呢要到达 GDP 的 2%， 也就是2024年的或是2023年的两倍。哦，啊，等于说防卫预算增加的话，当然会买武器，嗯，或是汰换旧武器，嗯，然后使用新武器，这些呢都是未来这些日本防卫产业的订单，嗯，然后呢，如果再加上川普对日本下单，嗯，就是说日本要增加它的周边安全的负担，嗯，然后呢要增加它的责任，日本要更大幅度的增加它的这个防卫能力的时候，那这个订单会大幅的增加，嗯，所以防卫产业是我们一直关注的一个点，嗯，那我们也买一下那个美国的那个军工股好了，因为我们也是跟那个美国买武器，不是吗？是啊，就是，可是现在美国面临到的一个问题，就是美国的现在又要俄乌战争，又要支援以色列，对，所以呢，它其实它的国防武器的生产线的产能有点不足，
啊，所以呢，前一阵子才有说从台湾买一些台湾的武器，原本要交给台湾武器，先交给以色列嘛，或是交给其他国家嘛，所以就表示它的产能确实是不足的。哦哦，哎，那这样子的话，除了不管是制裁或投资啊，你会建议多换一点日币吗？如果在短期内的话，短期内的话，按照日本过去以来的这个趋势的话，大概在年底之前日元是会升的。哦哦哦，年底之前、啊。对，因为呢，每年要交代一下是不是？因为每年的11月到12月，日元需求会增加。为什么？因为日本要过年了、啊。日本是1月1号过年，他们的日元需求会增加。对，他们是1月1号过年。对，所以呢，通常在11月、12月的时候，日元会涨。嗯，然后呢，那至于说过完年之后日元会涨会跌，要看1月的时候，日本央行他对利率的宣示。然后呢，再加上美国总统那时候要就职了嘛。美国总统就职后，他对于整个的美国贸易的理解，事实上，美国如果日本其实很关注，日本有做一个统计，就是。这个，算是模拟了，就是一旦川普上任之后，如果按照川普的政策，去推动的话，譬如说禁止移民，对中国课60%的关税，对日本课10%的关税，如果这个照做的话，美国 GDP 会跌3.4%，然后日本的 GDP 会跌0.54%，所以说，等于说日本就很关注美国的贸易政策，因为对日本来讲。接近 0.5% 的 GDP 也是很大的数字，对，也会影响到数百家上数万家的企业的营收。会有，台湾应该也，我觉得也会有做。对，所以我还没有发现谁在做。对，日本的大和总研已经做出来了。有这个数字，所以日本非常关注。台湾也应该要关注啦，因为你看我们跟美国的一个贸易的一个。对啊，很关键，对，很高的，很高的，对，而且如果真的照川普这样说法的话，我觉得我们现在政府给我们的一个讯息是太乐观，他一直认为说会有什么转单的效应啊，然后我们前置中国会转过来，其实我觉得没这么的容易啊。确实，确实，我觉得台湾的一个比较有利的切入点就是，台湾目前在去做一些供应链的。整合重整，就是台湾扮演一定的角色。那如果台湾的供应链的安全受到日本跟美国的信任的话，其实台湾很容易去切入未来这些供应链的联盟里面的一些成员啊。比如说台湾很容易切入到美国的新的供应链，或者是甚至韩国的供应链也有可能。如果美日韩现在在形成新的供应链的安全韧度，那台湾如果能够做到，或者是跟他们保持密切关系的话。那即便供应链进行一些变换，但是台湾依旧是有新的机会。哦，那现在看起来就是，如果照你这样分析的话，就是日美的联盟，然后台美的联盟都确定了嘛，大家都比较靠美国嘛，对，比较不靠中国。应该是说，对台湾或者日本来讲，中国依旧是一个重要的市场。可是它这作为供应链的角色就慢慢的要淡，因为有安全的考量。对，加上美国的钳制啊。对，加上美国战略的这个限制之下，然后比如说台积电的 AI 晶片就不能卖到中国去嘛。等等的。那当然呢，就是那这些在这些考量之下，供应链一定会出现重新的排列组合。对。然后呢，那台湾这时候其实是没得选择，就只能选到美国这边。在供应链上面，台湾只能选美国这边，特别是 IT 产业的供应链。然后就借着看日本嘛，日本其实也选择美国这边嘛。对。然后我们又多了一个跟日本的结盟，然后壮大一下我们在半导体的一个影响力啦。对。对，这成为我们最好的一个保护色了哈。好，我们今天从日本的一个新任首相石破茂，那么谈到了台美的关系，日美的一个关系，让大家能够更确的知道经济跟政治的发展其实密不可分的。非常谢谢李世辉老师到我们的节目现场跟大家做一个分享，谢谢教授，谢谢，谢谢大家，下次再见，拜拜。